我也必须承担所有的责任，即刻起辞去民主进步党主席一职。破釜沉舟，为九合一败选扛责。蔡英文卸下党魁后，民进党主席补选时程终于有新进展。投票就定在1月15号，那我们希望说能够尽速的来产生我们这个党主席的一个人选啊，那继续带领民进党进行各项的一个改革。7号下午，民进党中常会议师嘉义举行，会中通过12月12号到16号办理党主席补选登记，21号召开中执会审查候选人资格，隔天进行抽签。电视政见发表会则在12月23号到隔年的1月13号择日举办，1月15号办理党员投票，18号正式公告党主席当选名单。至于人选方面，各派系早就严阵以待。赖清德副总统有意愿争取党主席的话，我也会表示赞同跟支持。新系立委邱志伟前一天也公开表态支持赖清德，大赞赖清德是一位好舵手，绝对是此刻最佳人选。但党内政国会也出现这样的声音：如果是总统兼任之后做得不好，或者做得有失社会的失望，哪有副总统来接任？我认为这个在宪政设计上前者不符，希望能够尽快协调人选啊，但不要把所有权力集中在一个人的身上。是否亲征党主席？确诊隔离中的赖清德还在思考中。传出如赖清德最终决定不选，同属新系的屏东县长潘孟安也是可能选项。政国会少主林佳龙同样劝进声不断。林佳龙或者是赖清德这两位前辈都是民进党最优秀且珍贵的人才，由开放来党员直选，我想这样子的机制会是最公平。民进党主席补选登记前，各派系已经制动，台面下似乎暗潮汹涌。记者黄新坡周采访报道。